民进党打着说他过去是社运出来的，在蔡英文就职的时候，还敢上演一出民主进行曲，说要警惕自己不要暴露国民党的后尘。一分钟出委员会，柯建铭就好比当时的王金平一样，地下皇帝，说案只要怎么过就怎么过。 蔡英文只愿意跟资方团体谈，吃饭，跟劳工团体的承诺，所谓还我们劳工七天假，全部都放屁一样。之前就已经有媒体朋友，就已经有在政治工作的朋友告诉我们，民进党敲半天敲的特休方案，这个放不到。 有1.5天砍7天的这个假的特休方案，有没有找我们谈？没有。他找谁谈？找资本家，找财团。所以今天我们看到工商团体、资本家、财团的反应，说穿了是在干嘛？唱双簧。 七天而已，但是告诉各位，他不是一个七天利益，他后来未来还会砍更多的东西。年底会砍工人，他说脚多领少延后几步，他对着工人喊脚多领少延后几步。各位你也知道，后面的警察朋友，他们也是脚多领少延后几步。未来街上有65岁的警察去抓20几岁的年轻朋友，这样的制度。 他站在这里也无奈，但是我们告诉他，这样的宝物里面那一群混蛋，拿的是民脂民膏的钱。
用了我们所有的资源在里面用桥的，就把我们所有东西桥掉。那今天复兴航空之所以会愿意为这个巨盘七天假站出来，也是说今天我们公司倒了，我们被迫今天要站出来走上街头，我们才看到原来劳资争议居然有这么多压迫劳工的地方。之前我们真的都被关在那个小小的公司里面，我们都不知道，因为我们都会觉得我们本来就没有保障这些假，我们休的本来就比别人少，我们很认命。但是原来我今天站出来之后，我才发现政府真的对我们不好，否则不会有这么多劳资纠纷。那也因为公司倒闭的关系，现在我们这些员工必须出来重新的找工作，进入这个职场，跟大家一样。所以我相信今天复兴航空的员工愿意站出来，也是因为这个已经跟我们息息相关了。来，兄弟，有卢吉昂先生，卢吉昂先生，天高天大，卢吉昂先生。协商的过程，我们只有一个诉求，同时这个诉求得到三个在野党，国民党、亲民党跟时代力量，就是今天不要处理，星期二我们再按程序来处理。因为我们知道他们昨天晚上才抛出了所谓的特休假的一个内容，当然这个题目很早我们就在研议，但是真正的文的内容是昨天晚上才看到，所以基于我们还需要更多的时间来讨论，而且中午还有点插曲，所以我们决定今天不要谈，我们礼拜二再说。我们的要求就是这么简单。一个会上个会期一例一修这个版本，国民党从来是反对民进党的版本走到今。我们一直在讲七天假，不敢七天假。国民党时期的时候可能七天假，我们真的很好奇哈、哦，今天走到现在了，国民党是不是还要打放水球？不然为什么要自己去提表决？不砍七天假一直是国民党最大的原则。国民党当上吗？徐小春，国民党当上吗？陈部长，我不知道是国民党的人哈，但是大家都历历在目啦，真的大家没有这么快遗忘。没关系，如果说哈，国民党现在要证明你们真的跟劳工站在一起，我们真的请你们现在回到议场里面，不管你们是要主题台也好，还是你们用什么方法，不要让民进党强行的表决。我们真的请国民党的立委现在回到议场，好不好？他为什么不表决？国民党早上不表决。今天如果